到的，所以是我的。你们两个不要吵了啦！只要把品垢切一半，一人吃一半，这样不就好了吗？哎，对耶！除了品垢之外，我还带了很多好吃的水果要请你们吃哦。哇，好棒哦！你看，这是某某最喜欢吃的葡萄。谢谢彤彤姐姐。哈哈，当然还有小蜜最喜欢吃的香蕉。有香蕉，彤彤姐姐，我最爱你了。那我们赶快去洗水果，吃水果吧。好好吃哦。哎，对了，那颗苹果到底是从哪里来的啊？不知道啊，那个苹果就摆在这个桌上啊。那好像是我的品垢哎。什么？是你的？哎呦，那是我等一下要练习画画用的品垢啦。那怎么办呢？不然，某某跟小蜜，你们来当我的写生小 model 好啦。当 model。你们两个现在 pose 不错哦，很好，定住不要动，我去拿纸跟笔。可是我的脸好痒哦。不可以动哦。啊！品垢，苹果，品垢，苹果。彤彤姐姐，这个送给你。哇，是品垢哎，太好了，谢谢小蜜，我最喜欢吃品垢了。香蕉，香蕉，葡萄，小蜜考考你，葡萄是什么颜色呢？是紫色。那香蕉呢？是黄色。小蜜太厉害了，再次给你拍拍手。品垢、香蕉、葡萄，3句客家话大家都学起来了吗？记得要多吃水果才是健康宝宝哦。哈克乌拉拉，我们下次再见，张来了，张来了。